慢性阻塞性肺病，簡稱就是慢阻肺病，或者英文是 COPD。 最主要的原因呢都是食煙或者二手煙引起的。其他的原因可以是室內的食物的油煙啦，或者空氣污染都可以造成慢阻肺病。它通常都是在一個中年或者老年的人發生身上發生的。如果要知道自己有沒有慢阻肺病，症狀上你可能會有長期咳嗽啦，有痰啦，甚至是氣喘的情況。如果要知道是否有這個病，就最好找你的醫生照 X 光啦，或者電腦掃描，甚至是做這個肺功能的測試，去斷定究竟你有沒有這個病。最重要是及早戒煙和用適當的藥物，令到這個病不再惡化下去。